霓虹深渊可以说是国产肉鸽游戏中比较优秀的，2020年7月份在 PC 和各大主机平台发行，在 Steam 上的好评率高达 89%。 这款游戏最大的魅力就是拥有无穷无尽的道具协同效果，独特的地牢演化系统保证每次进入都是全新的挑战。最近呢，手游版开启了新一轮的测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手游继承了端游的特点，像素画风、弹幕射击、无限进化、闯关夺宝等元素。目前呢有11个角色，韦德和安娜呢是初始角色，有3个是需要商城购买的，其他是通过天赋来解锁。各个角色的属性和主被动技能呢会不太一样，开局就是一把枪，然后获取不同的装备来增强属性，还有数十种千奇百怪的武器可以随机获得，还需要收集宠物蛋来孵化，宠物最高有3级，可以帮你挡子弹、战斗、加属性。你永远都不知道下一个会孵出什么样的宠物。各种道具呢也是很奇葩，几百种道具都不带重样的，道具之间的功能会相互的影响和叠加，没有数量上的限制，有时候可以强到神挡杀神的地步，有时候可以弱到步步惊心的惨状，一切随机，通关就归零，需要重新开始。你也可以装备6个纪念品作为初始的强化道具，橙色的纪念品还是有点小变态的，来源可以直接花钱抽，50抽保底橙色，也可以在深渊或演习中获取碎片合成纪念品，还可以升级合成，这估计就是手游最大的氪金点了。天赋系统跟端游也是类似的，大部分都是用来丰富游戏性的，比如说更奇葩的房间、更奇怪的盒子、更有趣的选择、更刺激的挑战、更无理的商人，这些都不是让你的游戏更简单，而是让游戏更加的未知，更多的机遇、更多的挑战。你觉得端改手的霓虹深渊是你想要的吗？从买断到道具收费又有什么样的想法呢？可以在下方评论处共同探讨一下。我是宇轩，点赞关注，一起玩好玩的游戏。